2021年10月15号，以新时代、新金融、新青年为主题的首届新金融青年论坛在上海举行。论坛设置了开幕式及领导致辞、全球领军者寄语、新金融青年领军者计划启动仪式、圆桌对话等环节。中国人民银行副行长、国家外汇管理局局长潘功胜在致辞中表示，要为上海引才聚才提供优质的金融环境，助力上海金融科技中心建设。人民银行和国家外汇管理局将更好地统筹发展和安全，统筹推动资本项目开放、金融市场双向开放和人民币国际化，提升跨境贸易投资自由化和便利化水平，有效防范跨境资本的流动风险，为上海引才助才提供优质的金融环境，助力上海金融科技中心的建设，实际推动上海国际金融中心建设和长三角一体化发展等国家重大战略实施。上海市委常委、副市长吴清在视频致辞中指出，上海将进一步完善金融发展基础环境，完善人才引进体系，优化人才发展环境，支持更多金融人才创新创业。进一步完善人才引进体系，率先实行更加开放便利的人才引进政策，搭建综合开放的金融人才引进平台，支持在沪各类金融机构引进高层次人才，拔尖人才，特别是青年人才。上海金融业联合会理事长、交通银行党委书记、董事长任德奇在致辞中表示，要搭建交流创新平台，为培育高素质金融人才贡献力量。做好新时代经营工作，人才是关键，我们必须要积极对接新时代人才强国战略，发挥经营机构资金和信息优势，搭建人才技术项目交流对接平台和创新平台，为着力培育德才兼备的高素质经营人才队伍贡献力量。中国新闻社社长陈陆军在致辞中表示，此次活动将目光和希望更多寄予在新金融青年人身上，意义重大。本次活动的主题，新时代新金融新青年，因时而设，应势而立，将目光和希望更多地寄予在新金融青年人身上，是一件充满远见的事情，也是一件意义重大的事情。在圆桌对话环节，与会嘉宾围绕新时代、新金融、新青年三个关键词，分别就全球金融发展、上海国际金融中心建设、金融科技创新等话题开展了对话和交流。全国政协委员、上海金融研究院理事长涂光绍直言，未来上海国际金融中心建设有两个主线，抓住新的发展机遇，我不说是弯道超车，但是至少呢，这是新的机遇。机遇是什么？绿色金融和数字金融，那这就是新赛道，对不对啊？所以呢，上海国际金融中心建设下一步呢，实际上是面临两个主线，一个要补短板，第一个呢，争创新优势。交通银行行长刘俊谈到，青年领军人才参与此次活动，更应该带走代际之间相互传承的文化基因和精神气质。青年领军人物呢，你们今天从这个会场带走的，不能简简单单呢是技术层面的、要素层面以及知识层面跟信息层面的内容，你们更应该带走呢一种代际之间呢相互传承的文化基因跟一种精神气质。在当日的论坛上，由上海金融业联合会、交通银行、中国新闻网共同发起的新金融青年领军者计划正式启动。本次论坛由中国人民银行上海总部、上海市人才工作协调小组办公室、上海市地方金融监督管理局、上海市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指导，上海金融业联合会、交通银行主办，中国新闻网为合作伙伴。